标题网红滤镜太可怕，佘诗曼被磨皮滤镜中的自己吓得后退。佘诗曼在去年通过主演一部《延禧攻略》又火了一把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佘诗曼是一名香港演员，之前出演的作品大多是香港警匪片或者动作片，因此内地中对佘诗曼的认识可能不是很多，但不可否认她的演技还是非常出色的。看过《延禧攻略》的人应该都清楚，我也就不再细说了。生活中的佘诗曼依旧是一位美人胚子，不管是气质还是神态都很有女人味，一些日常生活照也非常的小女人，很难看出现在的她已经40多岁。对着镜头微笑的模样甚是迷人，有一种清新脱俗的美丽，让人移不开眼睛。记得佘诗曼曾经在某地吃饭的时候被网红偶遇的，而且还拍了几张佘诗曼吃饭时的照片，看样子应该是三两好友吃的火锅。当天的佘诗曼一身休闲装打扮比较低调，但依然阻挡不住身上散发出来的气质，那么的与众不同，五官也非常的立体精致。后来这位网红还邀请佘诗曼进入了自己的手机镜头，不过这一进去就被吓了一跳，这强大的滤镜加强大的磨皮立马就变了一个人，感觉镜头中的人已经不是佘诗曼了。不得不说这网红的滤镜真是太可怕了，当佘诗曼看到镜头中的自己时还被吓得退后了好几步。说真的，这滤镜效果真的是太严重了，如果是普通人看到这样的自己估计也会被吓得后退好几步吧，毕竟和现实中的自己差别太大了。现在看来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网红滤镜，佘诗曼还是这种写真或者撕下镜头里的自己更好看更有魅力，大家觉得呢？